线上版的部分。那线上版的部分的缺点就是说，哈，我现在自己在使用没有问题，但是当老师每个人都上这个网站的时候，会塞车。塞车到什么情况呢？你随便按一个界面，它基本上都要跑很久，那我这边是比较快一点，那我这边建设的方式很简单，老师可以看一下，我这里有一个资料夹，里面有几个程式。这个压缩档呢，里面所放置的呢，就是说，就是我们离线版需要开的程式。好，程式有好几个，我待会跟老师讲说要开哪两个，差别在哪边另外就是说，我们需要安装一个东西叫 Java。各位老师应该都知道，每一台电脑应该都或多或少都有 Java 的部分那我们这一次我会给老师2个版本，老师就依照你的电脑是属于32位元组的还是64位元组的部分去分别安装各自的 Java 的部分 ，JDK 的编译环境那这个是比较新版的 Java 8的部分那安装完之后呢，其实它有一个地方要设定，这个设定比较麻烦一点，如果没有设定的话，我们本身其实伺服器是开不起来的，因为我们是自己的电脑加一个伺服器，然后自己做内部的连线。那我这边设定很简单在这里有一个系统变数的文件，大家可以看到我把我要建置的名称都已经放在上面了。这建置非常简单我们来做一件事情，所以我的电脑呢，你按一个右键。这里面有一个进阶的系统设定，因为这个是我们系统呢里面，如果你要新增一些变数或者是其他的一些部分都会使用到一些环境设定那我们进来之后呢，老师可以看到在进阶里面有一个环境变数，在环境变数，它一开始开进来就是在这个进阶的页线里面，一定在这里面。那我们要点呢，这环境变数，老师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的变数这变数就是说当我们系统在执行一些子软体的时候，你要告诉他说。我要走的路径是哪边？有一些特定的软体是需要我们自己去做建制的，所以说我在这边是需要做一个比较简易的建制那我们只需要按一个新增，把这两个这样用复制的方式把它贴上去，它非常简单，就这样子而已，都用复制的方式把它贴上去就好，因为我都把它建制好，所以老师不用担心说那个输入错误或之类的问题，那如果老师本身电脑就已经有 Java 的部分，可以把后面这个有没有看到这个 JDK.1.8.0底线91的这个部分我们可以去把它自己做修改成电脑的部分。我当然要说这个资料夹在哪边，那好了之后呢，我们只需要按确定，就可以了，按确定就可以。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就可以开启我们伺服器的部分。如果没有新增这边的话，我们伺服器就开不起来了，它会自动跳掉。会直接自动关闭的情况，它没有办法做使用。那我们这个版本从哪边看呢？是从我的电脑里面吸槽，我们到我们吸的直接里面呢，有一个 Professional File 的部分进去里面，找到一个 Java 的部分，这个应该大家都找得到，非常的简单，就是 Java 的部分。进来之后呢，老师可以看到你所安装的 Java JDK 有哪些？因为我重复安装了2次，所以它会有2个资料夹，它有2个资料夹。那这个是不冲突的，没有关系。它会自己择一个资料夹去做执行。老师可以看自己的电脑里面有没有这个部分 Java 的部分。如果没有的话呢，再去做我们这个安装的动作就好。如果有的话，老师就要找那个资料夹名称，在这里做修改。假如老师是1.7的，或者是那个多少都没有关系，就自己去做修改一下就可以了。那如果担心有问题的老师呢，也很简单。把它移除掉，重新安装一次就好了，这样就跟我这个是一模一样的了。这部分。那好了之后呢，我们去把我们刚刚所看到的那个压缩档呢，做一个解压缩的动作。老师可以来看一下我们把我们这个压缩档做一个解压缩的动作。它解压缩好之后呢，里面会跑出很多个档案出来。那这个档案有它的用处待会一个介绍一下。这个的好处是它用离线版，我们在苹果电脑其实也是可以运作的，但是它做出来的 App 是不能在苹果的手机上面做使用的，老师要注意一下。那我们解压缩完成之后呢，可能要稍等一下资料比较多一点。我后续会把这个档案呢放在建国的电脑里面。那如果老师真的有需要的话，待会想要回去做。先练习自己做使用看看的也没有关系，老师待会可以跟我们讲说你要，那我会把它拖到老师的电脑，老师回去可以自己做测试。好了之后呢，它会跑出这
些东西，还蛮多的。那我们开启的主要东西呢，只有2个，一个是这个 WinStar 的 AI Server 的这个部分，以及这个BND Server 的部分。这个其实就是说，它开启它一些建置我们伺服器的动作。那打开很简单，只要打开之后，它只要没有消失，就不用理它，它就是这样放着，然后我们按缩小就好了。缩小存在2个部分，只要确定2个都还存在，这样就可以了。不要去改它里面跑的内容，因为通常看的话很伤眼睛，因为很乱。好，那之后我们回到我们这个文件夹，老师有没有看到这个 HTTP 冒号斜线的部分？这 localhost 是进去我们自己的一个伺服器在做使用的名称，localhost。那后面的那冒号888的部分呢，就是我们所谓的 port。就是告诉你说这个是标准定义的 port。在我们网络领域呢，我们通常预设的 port 通常都是4个8这是最常用的 port 的部分。其他 port 的部分呢，可以依你自己的喜好去做设定，这也没有关系。但是我们在这里呢，要预设值。如果是用其他物联网后，我们就会使用其他的 port 下去做使用。那老师只要开启 Google 浏览器或者是所谓的火狐浏览器，都可以使用。这样的浏览器都可以使用我们的 App Inventor，不会有任何问题。但是它不能使用 IE， 它不能使用 IE。那我们在这边呢，按右键把它贴上集前往就可以了老师会看它进来是到这个画面，告诉你说它没有进入很简单，它这里已经预设值帮你设好了，都不用理它，也都不用输入什么，只要按这个 login 就好了。进去之后呢，它就会跑到我们 App Inventor 的一个视窗里面，各位老师都可以看到。在这里面所有做的 App 全部都可以做使用。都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这后续还是有一些流程，才可以把它下载到我们手机里面。我在建模那边的时候会再教老师。那个流程比较稍微复杂一点点。那这边的话还 OK。那老师进到这个画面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很简单的东西。我们 App Inventor 它本身是可以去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新增新增的部分。那我们在这个界面里面，老师可以看到左边这有一个 Start New Page 的部分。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新增我们新的配局一个标案一个专案的部分。那我们这个专案呢，如果在建立的时候呢，老师担心上课学生可能看不懂其实都是英文界面它预设值是英文的，担心学生看不懂。那我们可以到右上角这里，老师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语言语言的部分，它是可以支援我们繁体中文的只不过它翻译有时候会稍微怪一点，那老师就可以稍微接受一下可是因为它翻译可能是否我们香港那边，所以它有一些词汇的用法跟我们不太一样。好，那我们在这里点选呢，这里有一个繁体中文，老师点选一下，它就会自动重新整理。它会告诉你说欢迎使用我们 App Inventor 测试版，Inventor 做的测试版，然后相关的东西那这还 OK。之后呢，我们就给一个新建专案。那在这边跟老师建议一件事情我们这个专案呢，它有一定的所谓的格式它不能用数字开头，也不能使用中文。所以说，当我们是打数字的程式假如1、2、3，它告诉你说这个名字是错误的，我们前面可能要新增一个字母才可以。它需要通过英文跟数字的方式做一个答案名称的建立好，那这里面呢，它可以使用底线但是不能使用其他的一些标点符号我们可以就使用底线的方式去做建立。假如我这边设定一个B55的部分好，那我们按确定，它就会新增一个专案。这个专案打开之后呢，它很简单它就是会出现这个画面我待会再跟老师讲一下因为我们这几个软体，我看一下它的压缩档大概是多大它的压缩档的部分大约是600 MB 左右还蛮大的，因为它主要是那2个 Java 在占空间JDK 部分。那老师有打算今天想要自己回去试试看的吗？有没有老师想要这个软体的部分？有的话，我待会把那个 USB 传上去老师可以从里面抓一下我拿一下。这部分